面长得不错呀，陪哥喝一杯。啊？对不起，先生，我不陪酒。不会喝酒没事，哥哥教你。你干嘛呀？哥哥教你。呀，朋友，他只送酒不陪酒。你算老几啊？老子的事情还有你来指手画脚？哥哥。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等着，兔崽子！呀，沈先生，哎呀，这可使不得呀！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可是何警长的二公子啊！怎么？咱们开舞厅的，谁都得罪不起啊！和气生财嘛，不是？让他来找我吧。真小子，臭小子，还真有几下子啊！哎呀，你昨天晚上没来，昨天晚上他发威可厉害了。上来，兄弟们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咱们要速战速决。走，走。让小雪陪他两天，玩腻了，他自然会给你送回来。敢在这里帮人，就是不把我沈慕风放在眼里。我不管他是谁，走，带我去。走。大叔，人过去了。何公子就是把小雪带这儿了，你快点进去吧，我可害怕不敢进。现在怎么办？送老娘回去。姓沈的来了没有？来了，已经开打了。好，好。不是，
比当年的马永贞还厉害啊。阿成啊，你去试试。是。小子出手也够狠的，再打下去怕是铁成要被他打死。先生，还让阿天上去跟他试试。不必了，可以了。哼，这小子是个人才。阿东，该你出马了。是。邵雪彤，彭会会长邵逸夫是我爹。邵小姐，你用这种方法把我引过来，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沈先生这么好的功夫，如果只是用来争地盘，那就太可惜了。有话直说，我不喜欢绕弯子。那好，那我就直说了，我希望沈先生能把这身好功夫用来对付日本人和汉奸，为我们国家出一份力。你是从外地来到上海的，想必这一路也看到日本强盗在我们国家都干了些什么。我们作为中国人，不能任这帮强盗在家里横行霸道。我们应该要联合起来，把这帮强盗赶出去。你讲的很有道理，但是我这个人呢，没什么大的志向。我一个人吃饱了就不管别人死活的。你不用把自己说的那么坏，你肯为了我一个素不相识的女孩冒险前来，就说明你是一个有血气、讲义气的男子汉。你这么了解我，难道你就是我的红颜知己？你想让我加入恒会，杀日本人、杀汉奸都可以，但是你们要答应我三个条件，否则免谈。你有什么条件只管说出来，我们都可以商量。第一，我这个人最不喜欢别人管，所以我要加入恒会不能做小角色，除了会长以外，我不受任何人指使。行，这个没问题。第二呢？我说过我没什么大志向，啊，但我也是穷苦人出身。我不恃强凌弱，不欺压良善，我只杀日本人和汉奸。那你的第三个条件是什么？啊？你的第三个条件是什么？我不明白你什么意思。
做的媳妇儿。行，只要你表现好，这也没什么不可以的。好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什么时候加入黑会？沈先生，你对我提了三个条件，我也是有条件的。要想加入我们恒会，得先有投名状。投名状？我懂，就是杀几个日本人嘛。对，我们必须先确定你不是他们派过来的卧底，才可以让你加入我们。明白。那就杀几个回来给你看。你先不要着急，这件事情我会帮你安排的。以后你就住在百乐门，在那都是自己家兄弟，不怕有人捣乱。明天我会派阿坤和飞哥过去帮你看着场子。我先回去了。哎，对了，吴坤回去了，我还是要当老大。行，还是你做老大。嗯。